大家好，我是戴眼镜拿着话筒的拉塞偏偏。本期片悬疑社，咱们来说一部新片，那就是近期一直被你们催更的韩国高分悬疑犯罪片《电话》。女主小白是一个背井离乡到大城市打拼的打工人，父亲在她很小的时候就去世了，如今母亲也得了脑部肿瘤，病情恶化，小白只好回老家照看母亲。然而我们可以发现，小白和母亲的关系并不是很好。原来当年就是因为母亲忘了关煤气，导致家里失火，父亲被活活烧死了。小白因为这件事一直怨恨着母亲，还说母亲就算是死了，也没有资格和父亲合葬。回到乡下的老房子，小白拿出了电话，拨通了自己的手机。这是咋回事呢？原来小白在回乡的路上把手机给丢了，电话接通以后，捡到手机的人张口就要感谢费，见小白没有要给的意思，直接挂断了电话并关了机，看来是不打算还了。过了一会儿，家里的老电话再次响起，小白以为还是捡到自己手机的人，没想到电话那头是一个女生在哭诉，她抱怨自己的母亲就是一个疯婆子，把她彻底关在了家里，并且问小白这里是不是阿美家。小白一听，这明显是打错了，还没多想，对方就先挂掉了电话。没过2天，那个女生又打来了电话，还是要找一个叫阿美的人，并且让阿美快来救她。再晚一会儿，自己就要被妈妈杀了。紧接着，他又报出了一个地址：翻斗大街翻斗花园2号楼。小白有点不耐烦地告诉对方：“你打错了。”但对面却说少来这套，说小白就是故意装傻。说完又挂了电话。小白这时才反应过来，翻斗大街翻斗花园2号楼，那不就是自己现在住的地方吗？这个老房子在他回老家之前一直是空着的，根本没人住。电话是从哪儿打来的呢？晚上，小白被一声巨响惊醒，他摸着黑上楼，发现原来是因为墙壁老化，钉子松动，全家福照片脱落，砸在地板上才发出的声音。小白找到了锤子，想要重新钉好钉子，钉着钉着却发现墙里面好像是空的。小白带着好奇砸开了这面薄薄的墙，一下下的砸下去，竟然砸出了一个大洞。墙的后面有一条破旧的通道，楼梯一路通到了地下。地下室里摆着一把椅子，椅子上坐着一只破烂的小熊，角落里还有个杂物箱，箱子里有一本旧日记，一看就不是什么正经日记。日记上记载着一个女孩在1999年的心事，穿插着很多驱鬼、妈妈、燃烧之类的句子，还有一些她追星的简报，并且还附带了一张女孩的照片。小白拿着张照片去找了附近经营草莓种植园的叔叔，以下咱们就简称为草莓叔。草莓叔一直在这里生活，并且经常给邻居们送货上门，认识的人应该不少。草莓叔想了一下，认出了照片上的女生名叫小黑。在草莓叔嘴里，小黑一家有点奇怪，黑妈是一个巫女，并且小黑家90年代的时候就住在小黑家的老房子里。小黑想继续问下去的时候，草莓叔岔开了话题，似乎很排斥继续聊小黑。回家的路上，小白路过了一家店，店名刚好就叫阿美超市。老板娘是一个落寞的中年女人，正坐在门口抽烟。小白想起电话里的女孩一直在找阿美，会不会她要找的其实是这里？小白也没上去细问，而是回到家，望着打通的地下室发呆。突然电话再次响起，这一次电话里的情绪比前2次都要激烈。这个被拖走的女孩不是别人，正是小黑，而那个拖她的女人就是黑妈。就像草莓叔所说的，黑妈是一个信奉巫术的人，她将女儿绑在地下室，想要通过她进行某种仪式。就在黑妈点燃火把的时候，小白家里那个地下室的楼梯也一点点的燃起了星星火苗。似乎电话两头的人关于这个房子有着奇妙的连接。看到这里，观众老爷们应该有思路了。这座老房子的电话连接着现在2019年和过去1999年2个时空，类似别人之前解说过的信号。第2天，小白又一次接到了小黑的电话，对方依然把他当成了阿美，质问他昨天为什么没有来救自己。小白好像有点理解了这通电话是怎么回事，再次确认了小黑家的地址。小白这么一问，小黑也发现对方确实不是阿美，转过头来问小白是谁。小白告诉小黑，他发现了小黑在1999年11月26日拍摄的照片。但小黑却听懵了，今天是18号啊！对小黑来说，今天是1999年的11月18日，但是对小白来说，今天是2019年的11月18日。颜色虽然不同，但是日期是同步的，这个知识点大家一定要记住。小白继续复述着小黑日记的内容，比如昨天17号的时候，他都写了啥。小黑一翻日记，果然和小白说的一字不差。和许多喜欢刷情感博主的女孩一样，小黑也开始直呼谁在我家装了监控。小白当然没有在小黑家装监控。小白告诉小黑，自己就住这个房子，只不过生活在2019年。小黑自然是不信的，于是小白反手一个百度，查到了1999年11月18日当天会发生的重大新闻，告诉了小黑。晚上，小黑家里电视里在播放着美味的炸鸡广告，但黑妈却只给小黑做草药一样的干菜，并且威胁他不吃就要重新被送回精神病院。看来小黑曾经有过严重的精神病史。此时，电视里的广告结束，新闻开始播放，正是小白之前预言的重大事件。这下小黑彻底相信了小白的话，并在夜里主动打电话给小白。2个女孩都是28岁，越聊越投机。小白经常用电脑给小黑放在爱豆以后会唱的歌，还和他讲互联网时代都有哪些新发明。因为黑妈把小黑关在家里，与世隔绝，小白自然成了他唯一的朋友。小白还把童年时父亲被母亲害死的事告诉了小黑，小黑也告诉小白，黑妈并不是自己亲妈，他的亲妈很久之前就去世了。最近黑妈准备把房子卖掉，已经挂牌给了中介。
很快，在11月21日这天，小黑家里就来了一家人看房。因为不想家里的巫术氛围影响卖房，黑妈提前把家里的法器和符咒都收了起来，装进了一个杂物箱。而来看房的人也不是别人，正是当年的小白一家。白爸白妈礼貌客气，小白看起来也天真活泼。小黑发现来看房的就是当年的小白一家，突然想到小白说自己的父亲已经过世，转头回屋拨通了小白的电话，让小白听一听白爸的声音。小白让小黑听到了自己爱豆还没开过的演唱会，小黑则让小白再次听到了亡故多年的父亲说话。两个女孩则是通过电话和错乱的时空互相帮助对方完成了心愿。小白一家走后，小黑突然想到，既然他们生活在两个时代，或许他可以帮小白救下他的父亲。11月27日是白爸的忌日，只要在这一天之前阻止小白家发生火灾，那不就能避免白爸的死了吗？终于到了11月27日这天，小黑趁着黑妈不注意，狂奔溜出了家门，按照小白告诉他的地址，找到了小白以前的家。此时，白爸在卧室睡觉，小白正在看儿童烹饪节目。白妈沉迷涂指甲化妆，突然便转头离开了家，没有注意到家里的燃气没关。小黑拿到了白妈留下的备用钥匙，扭开了房门。另一个时空里，小白正在家里焦急等待。忽然电话响起，但响铃的不是来自家里的老电话，而是从小白兜里传来的。他之前丢失的手机居然凭空出现，又回到了兜里。家里的地板开始破碎，房屋也开始重建。由于小黑在1999年帮小白家灭掉了燃气，彻底扭转了时空。小白这边手机回来了，房子变好了，由于火灾留下的伤疤也消失了。更重要的是，爸爸复活了，妈妈也没有病重，一家人又过上了温馨幸福的日子。小白抱着爸爸，泪流满面。看来，如果生活在现在的小白通过电话影响了生活在过去的小黑，导致他做出改变，那小白所处的现在也会随之发生改变。只不过小白的记忆并不会发生改变。小白哭着在电话里感谢小黑救了自己的父亲。之后的几天，他继续帮小黑放爱豆的演唱会，小黑也会在墙上画下一些印记，和多年后的小白互动，甚至会把当年流行的小熊软糖之类的小零食装进一个盒子里，挖个坑埋点土，一埋就是20年，就这样送到了小白的手里。当然，小白收到的时候，零食早就过期了。渐渐的，小黑越来越依赖小白，两人的友谊也越来越深厚。但小白的家庭重新完整，现实生活也渐渐变得充实，不可能整天和小黑煲电话粥。前面说过，小黑曾经有过严重的精神疾病，被冷落的他觉得是小白背叛了两人的友谊，疾病再次复发，不停的辱骂着小白。电话打到一半，还被黑妈发现，又遭了一顿毒打。黑妈捡起了电话，警告小白不要再接小黑的电话了，然后就绑住了小黑，再次做起了法。在做法时，黑妈似乎预见了未来会发生的事。小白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，他打开电脑，用自己家的地址和小黑的姓名开始检索。不查不要紧，一查吓一跳。新闻里，黑妈早就已经被逮捕。就在20年前的今天晚上，黑妈残忍地杀害了小黑，理由是给小黑做法治疗精神疾病。好家伙，弄死精神病就不会再得精神病，好一个精神病思路。小白赶紧把这事儿通知小黑。到了晚上，黑妈摸出一把尖刀，偷偷走进了小黑的房间，对着被子就是一顿猛刺，却发现被子里的只是小黑的玩具熊。小黑早就躲在了门后，他愤怒地质问黑妈为什么要杀自己。黑妈说小黑未来会引发很多死亡，这个荒唐的理由让小黑放声大笑。他也不再客气，用藏好的灭火器喷向黑妈，差点抢过了黑妈的刀子，一刀砍下去反杀了黑妈。一切都处理好之后，小黑打电话告诉小白，只是和黑妈发生了点小矛盾，现在误会已经解除了，小白也就没有多想。终于摆脱了黑妈的控制，小黑宛若重获新生。以前黑妈不让他干的事儿，他通通干了个遍。什么是油炸鸡腿，哪个叫貂皮大衣，通通给安排上。吃水果都是整箱整箱往家搬。在命运和编剧的安排下，小黑点的正是草莓叔的草莓外卖。此时的草莓叔还年轻，应该叫草莓哥。小黑一寻思，自己除了草莓，好像还缺个男人，直接把草莓哥拽进了屋。2019年的时空，中年草莓叔也给小黑家送来了草莓，白妈白爸还热情地招呼他坐下来吃饭。99年的草莓哥却闯了祸，就在小黑去换衣服的时候，草莓哥为了草莓保鲜，打开了冰箱，发现了黑妈的尸体。既然草莓哥发现了自己的秘密，那还留着过年吗？小黑正在找灭火器，草莓哥赶紧打电话准备报警。与此同时，2019年，小白家的草莓叔也消失了，父母完全不记得有草莓叔这个人，冰箱里的草莓也全都不见了。小白赶到草莓种植园，这里早已一片荒芜。小白去警局打听谁认识草莓叔，一个代号叫王二鱼的警察却反问小白，为什么要问一个过世多年的人？可见，随着小黑事业的动作，小白事业里的进程也会被随之刷新。小白看到警方的记录显示，20年前，小黑杀害了黑妈和草莓叔。小白找到之前的阿美超市，中年阿美也说自己之前就险些死在小黑手里。1999年的小黑家里，警察正上门调查草莓哥的失踪，但小黑只说母亲不在家，搪塞了过去。打发了警察以后，小黑不慌不忙地开始处理尸体，甚至一边处理一边打电话给小白。见小白已经知道自己杀了人，小黑也就直接摊牌了。他反过来要求小白帮自己查新闻，搞清警察最后是怎么发现了他好提前销毁证据。小白怎么可能助纣为虐，一口回绝了。小黑气够呛，要不是老娘，你得早死20年了。
小黑痛斥好姐妹不念旧恩，吓得小白强行挂断了电话。这一挂，小黑直接抓狂了，他不停的打电话，不停的想抓住小白这根救命稻草。你以为小白不接电话，小黑就没办法了吗？图奶义务。小黑杀死黑妈改变了很多事，比如之前黑妈和白爸约定要和中介一起见面谈买房子的事，但现在黑妈已死，白爸自然一直等不来人，于是就带着小白一起直接登门来找黑妈。我估计白爸姓白，大名一个宋字。小黑正愁没办法，一看小白一家亲自来送，真是快乐的不得了，直接把白家妇女骗进了屋。2019年，心不在焉的小白被白爸叫出去练车，全然不知历史即将再次被改变。小白跑回家，发现家里再次变得破败，满地都有血，写了一句话：快接电话。电话声恰好响起，小白这次不敢不接。小黑警告小白，以后不要随便挂电话，否则后果很严重。现在小白就在小黑面前，小黑随便做什么都能轻松左右未来小白的身体甚至生命。小白恨得牙痒痒，但没有任何办法，只能帮小黑去查犯罪证据。不过小白心生一计，他告诉小黑，当年他的证物都装在一个箱子里，被一个收破烂的老人捡走了。之后他又给了小黑一个地址，说那里就有他要的证据。证物被老人捡走是事实，但地址却是一个陷阱。小白查新闻资料查到，那个地址即将发生煤气爆炸。爆炸的时刻已过，成败在此一举。如果电话还会再响，就说明一切功亏一篑。响的并不是电话，而是小白的手机。原来是虚惊一场，小白终于得救了。只见他深呼一口气，如释重负。转而想起，因为自己的一念之差，爸爸再次永远的离开了自己，而且永远不会再复活了，不禁悲从中来。小黑居然没死，开始疯狂的报复小白，还用烧开的药水直接倒在了小白的身上。小黑还给小白提了白妈给白爸的电话留言，问白爸为什么一直不回家，还一直不接电话。白妈眼看着也要和老公一样亲自上门羊入虎口，哎，小白爸妈一个白送一个白给。事到如今，小白也只能将证据的事实话实说。小黑也一点没客气，他还了小白一个自己发现的惊天大秘密。小白他爸当年之所以被火烧死，根本不是因为白妈。白妈走的时候明明关闭了煤气，是小白看电视里的儿童烹饪节目看得入神，才学了电视，跑去再次打开了煤气。这么多年，他一直在指责白妈，其实是自己的幻谎症，为了逃避现实，本能的编造谎言，最后连自己都信了，忘记了真相。事实上，小白才是害死白爸的罪魁祸首。小白听完，陷入了身体和精神的双重崩溃。但想到妈妈已经出发，小白什么都顾不上了。他疯狂地冲出家门，砸开警局的证物库，找到当年警察的办案记录，一页页翻看。办案记录上详细记载了小黑的被抓过程和证据细节。但与此同时，小黑也找到了当年丢弃的杂物箱，重新把关键证物掌控在了自己手里。警方的证物没了，小白手里的证据记录自然也开始一点点消失。好在白妈来到了小黑家，发现家里没有人，敏锐地感觉到情况不对，立即转头去警局报告了老公和女儿失踪。随着警察开始记录白妈的报案，小白手里的档案本也开始同步了警察的记录。本来警察没有太重视这个案子，告诉白妈回去等通知就好。但就在白妈临走时，王二鱼注意到了地址就是他们之前上门的小黑家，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，又再次叫住了白妈，决定立即和他一起去小黑家看看情况。这时，小白的本子上也开始详细显示了出警记录。按现在的情况发展，如果王二鱼和白妈能及时赶到，小黑依然还是难逃法网。然而没过多久，小黑那边也开始放火，烧毁了自己杀人留下的证物。小白这边本子上的字又消失了，并且房子再次开始翻天覆地的变化。由于销毁了证据，过去的小黑最终还是逃脱了法网，一点点长大，再次出现在了小白的世界。这是一个彻底进化版的小黑，我们就叫他大黑。房子瞬间变成了大黑的窝点，屋子里到处都是冰箱。不用说也知道，大黑在这20年里已经杀了不知多少无辜之人。而过去的时空里，王二鱼也带着白妈，还是来到了小黑家。此时过来的大黑通过电话警告过去的小黑，他今晚可能会死。话音刚落，警察和白妈就一起敲开了小黑的门。小白之前看到办案记录上显示，白妈曾经和警察一起入室调查，并且使用了电话。小白想救母亲，但由于电话只能从99年在19年单向拨通，他只能使用电话等着白妈打过来。小白悄悄躲进了地下室，发现电话居然就摆在地下室的桌子上。小黑那边，白妈发现了女儿的蝴蝶结，但却没有找到丈夫和女儿。她提出要打电话给白爸，借用了小黑家的电话。电话拨通，连接的却不是白爸，而是2019年的小白。小白等的就是妈妈的来电，他奋力呼喊，告诉白妈有人要杀他，让他赶紧离开这里。但话还没说完，自己就被身后悄悄走近的大黑一下放倒。
大黑打倒了小白，小黑杀死了警察，大黑小黑马上就要完胜。此时电话再次响起，小白忍住疼痛冲了上来，和大黑扭打在了一起，最终抢下了电话，跑进了楼上的房间，锁死了房门。而大黑也追了上来，一下一下劈砍着门。另一边，白妈也拿着电话跑到了楼上，锁死了房门。母女俩在不同时空，身处同一空间，面临着同样的险境。白妈拨通了电话，想报警，自然只能打到小白这里。小白让白妈镇定，让他找一个武器防身。白妈抄起了房间里的灭火器，准备当小黑破门时就喷他。没想到小黑没有选择强攻，他把小白绑在门外，勾引白妈出来。白妈爱女心切，顾不得自己的安全，赶紧跑出来救小白。埋伏的小黑也立即出击。最终关键时刻，白妈不顾生死，空手接白刃，和小黑一起双双坠楼。白妈和小黑极限1换1，未来事业的大黑也就不存在了。小白终于得救。小白去了医院，已经没有了属于母亲的床位；去警局也没有母亲的信息，那么只有一个选项：墓地。不过在墓地也只有父亲一个人的墓碑。就在小白不知所措之际，白妈竟然出现了，她身上也出现了很多伤疤，看来白妈坠楼后并没有死。小白破涕为笑，母女俩手挽手走在了回家的路上。然而一切都还没有结束。坠楼之后的小黑再次苏醒，追杀了已经逃走的白妈，小白世界里的白妈也消失了。至于小白，则被小黑囚禁，绑在了椅子上。杀人恶魔终究完胜，你以后还敢接电话吗？电影的最后反转依然不断，对于结局也可以有多种解读。小黑白妈坠楼后，白妈先恢复意识，她没有对小黑补刀，带着小白离开了房子，因此未来被刷新，白妈复活，出现在了墓地。因为此时小黑还没有醒，你可以理解为一只薛定谔的小黑，有可能会醒，也有可能就这么死囚了。所以未来的大黑也是不确定的，因此要杀小白的大黑，在过去的小黑坠楼的一瞬间就消失了。但就在白妈走后不久，薛定谔的小黑还是醒了，并在之后追杀了白妈。此时注意镜头里已经没有了倒地的白妈，说明白妈确实已经带着小白离开。前面说过，过去未来2条时间线是齐头并进的。1999年，白妈和小黑一起坠楼，到白妈醒来这段时间，就是2019年小白发现要杀自己的大黑不见了，然后到处找白妈，最后在墓地见到了白妈这段时间。而1999年，白妈从醒来逃走到被小黑追上杀死这段时间，对应2019年白妈出现在小白面前又瞬间消失这段时间。可见白妈逃出去没多久就遇害了。过去的白妈死后，未来的白妈消失的同时，未来小白的命运也被刷新了。他被捆绑在了老房子的地下室，说明当年小黑在杀死白妈以后，就囚禁了小白，整整折磨了20年。还记得未来的大黑曾经在电话里警告过去的小黑，他今晚会死。但大黑也说，只要你把电话握在手里，就永远立于不败之地。在小黑杀了白爸以后，白家就没有买那栋房子，这20年一直是小黑自己住。他长大成为大黑以后，可以随时接听过去自己的电话，然后查资料反馈给过去的自己，让他永远可以逍遥法外。所以在未来小白失去了房子和电话的所有权之后，他就已经输了。有人可能不理解，按祖父悖论的话，如果小黑一直囚禁小白，那小白的未来也就不可能接到小黑的电话，从而救下过去的小黑。小黑如果被黑妈杀死，以后要怎么囚禁小白呢？这其实就用到了我反复强调的那个知识点。这个片子的时空逻辑是，过去只要一旦发生改变，未来是同步刷新的。未来的信息可以影响过去的人的行为，但过去的人的行为却可以直接改变未来。也就是说，未来永远是不确定的，全是过去的人说了算。但是过去的时间线，只要时间往后每推进1秒，所发生的事就都是板上钉钉了。在小黑反杀黑妈以后，那个小白通过电话救小黑的未来，在现实世界中就不复存在了。之前发生的所有故事，仅仅存在于小白和小黑2个人的记忆里。最后大家觉得现实世界是小黑杀了黑妈、草莓哥、白爸、白妈，又杀了好多人，并且囚禁了小白，一直生活在那栋大房子里。20年后还可以自己打电话给过去的自己聊天解闷儿。我看网上还有另一种理解，彩蛋结局其实是发生在平行时空里。一个时空里，小黑和白妈一起坠楼，白妈苏醒，小黑暴毙，产生了小白和白妈相见的结局。另一个时空里，小黑成功弄死白妈，自己坠楼，但却大难不死，这样就产生了白妈消失，小白被大黑囚禁的结局。个人更倾向于第一种理解，如果用平行时空来解释，其实是有点偷懒的。当然，不管是哪种理解，片中给出的时间线都有一些不大不小的漏洞。比如小白第一次丢手机时，电脑屏幕右下角显示的时间是2019年2月12日，而整部影片的基础设定应该是2个时空除了年份不同，其他时间是同步的，否则小白也没有办法守在电话前倒数小黑世界煤气爆炸的时间。而小白小黑的故事发生在11月和12月，小白再怎么拖延，也不可能把时间拉长大半年。还有小白谋划害死小黑时查找的时间是1999年12月31日，当时白爸应该刚死没多久，而影片最后白爸墓碑上的死亡日期是12月11日，差了大半个月。这个强行解释可以理解为单一时空经历了多重扭转，发生了偏差，或者平行时空多次发生，产生了不一样的结果。当然，我还是觉得就是穿帮了。关于2个女主，似乎也可以再过度解读一下。
小黑和小白可能本就是同一人格的两种不同呈现，他们之间就是本体和幻想的关系，甚至不管谁是本体，谁是幻想，好像都说得通。小黑家庭不幸，所以在打电话求助时幻想了一个家庭幸福的小白。那个被差点杀掉的阿美，就是幻想在现实里承载小白的实体，而小白最后尸母成魔，又忍受不了自己的幻想体生活幸福，所以将其亲手毁灭。小白童年时引发火灾，害死父亲，一直逃避现实，潜意识里又希望父亲能够复活，所以幻想出了一个生活在20年前，可以帮自己改变过去的小黑。小黑最常用的武器是灭火器，也呼应了造成小白童年悲剧的火灾。电影里也有危险暗示，比如小黑有反社会人格障碍，小白也有幻晃症，两人都有心理问题，都会不可控制的逃避现实。大黑最后与小白搏斗时，也一直在说我们俩是同一种人。小黑杀了后妈，小白杀了亲爸，都可以看作一体两面的呈现。其实无论哪种结局，都是影片可以留下的开放性讨论，每个人都可以有属于自己的理解。这种时空扭转的设定并不算新鲜，蝴蝶效应、黑洞频率，以及偏偏最近正在补的德剧《暗黑》，很多优秀经典的影视作品都在上面做过文章。而这类作品大多表现的是同一个主题：没事别老瞎穿越，改变过去可能牵一发动全身，造成了如今的悲剧；又或者过去发生的悲剧正是因为你的穿越导致。一种无可奈何的宿命论，无非就是劝大家珍惜当下，珍惜眼前人。但即使看过很多同类的片子，看电话时依然能被氛围带入，紧张的跟随主角视角走完全程。可能一来是由于朴信惠与全钟瑞两位女主出色的发挥足够吸引人，二来是因为这部片子在营造恐怖氛围和视觉效果、实时反馈上完成度很高，代入感够强。比如小白家会燃烧的楼梯、房子扭转时空后的破碎重组，以及白爸逐渐粉碎的脸，都让人觉得自己已经进入了荧幕，瞬间被害者角度上升。本期边缘社推荐作品《电话》，创意指数7.5，逻辑指数7.0，吓尿指数8.5，反转指数8.5，烧脑指数7.5，豆瓣评分7.7分，IMDb评分7.2分，片面给出的悬疑蛋值7.8分，值得一看。总的来说，电话虽然有一些小问题，算不上神作，但整体依然够爽。喂，잘 들어. 也够精彩。 그래야 다시 바꿀 수 있으니까. 拜了个拜。